什么？台湾人居然是海盗的后代？台湾人除了热情，还拥有海盗的精神。17世纪的台湾不仅是个热门的东亚贸易转运站，更是一个聚集四方海盗的海贼窝。在海盗集团当中啊，有的是想要发展商业贸易的，有的竟然是流亡政权。其中竟然还包括鼎鼎大名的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。到底为什么17世纪的海盗们都争相要来到台湾呢？其实，现在我们所认知的国家是到19世纪才出现的概念。在国家的概念还没出现之前，当时的人们为了要寻求更多的谋生资源，个个纷纷远渡重洋，前往世界各地。在穷凶险恶的未知环境当中，要生存下来，可不能只是空有梦想与好奇心就可以的。因此，当时航行在世界各地的船只，就像王道漫画里一样，充满冒险与战斗。而如今所谓的海盗，除了真的抢夺货物跟为非作歹之外，更多是一群探索世界各地、靠海为生的冒险旅人啦。在陌生的大海中航行，一定会遇到很多不可预知的危险。这些商船虽然名为贸易商人，但这些商人可不是吃素的，要在千变万化的大海中航行，又要登陆未知的岛屿与陆地。登陆后还可能遇到各种凶猛的部落原住民。所谓海上赚10块，不如陆上赚1毛。为了求自保，每个商船啊，几乎都可以说是一船一国的精英武装部队。而为了要争夺领地，遇到同行时，也不免启动资源争夺战。而胜出的那一方啊，才能够顺理成章的占地为王。17世纪的台湾，其实在短短60年间，就曾出现过许多个强大的海上贸易军队，包括日本人、西班牙人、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及汉人等等。其中最有名的，就荷兰东印度公司与郑成功父子3人在台湾建立的政权。1624年，荷兰人从台江内海登陆现在的台南，在沙洲上建立了海景第一排的热兰遮城后，便开始了为期38年的统治政权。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来到台湾的目的，不单单是以台湾为贸易基地，发展转口贸易，让台湾成为东亚、东南亚、南亚与欧洲的货物集散中心，同时也大量引进汉人，在台南农垦种植多种作物，其中就以甘蔗最为成功。同一个时期，在中国北伐失利的郑成功，听从了当时在台湾经商，同时也曾担任荷兰通译的何宾的建议。何宾告诉郑成功说，台湾是一个物产丰富、四通八达的海岛，进可攻，退可守，是一块可以与中国抗衡的宝地。因此，在西元1661年，郑成功便率领大军围堵台江内海，在清晨的大雾当中，顺利地进入了卢尔门水道，跟荷兰军队展开了海陆激战。经过了9个月的围城后，终结了荷兰人在台湾的势力。其实，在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进入台湾扎根之前，日本人跟汉人早早就来到台湾进行走私贸易了。这还要从明朝当时所颁布的海禁政策说起。明朝的海禁政策严格禁止人民对外通商贸易，许多沿海各阶级的人民啊，因此入海为盗。也因为海禁政策的关系，许多从事中国、日本贸易的商人出海走私，发展海上势力。同时，为了躲避明军的追击，因此在中国沿海许多小岛，甚至台湾跟东南亚都建立了据点。那么，台湾之所以会成为海盗集团陆续争夺占领的原因啊，其实就跟台湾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有很大的关系。台湾是一座四面环海的岛屿，位在世界最大的陆块亚洲大陆，以及世界最大的海洋太平洋之间，是一座大洋跟大陆的交汇地。以航线来看，也坐落在东亚航线上的重要位置。从这张地图中可以看到，往北可以抵达日本、琉球，往南则是一片好香啊的香料群岛。
西边则是中国大陆。因此啊，无论是东亚地区海上商道的走私基地，还是作为欧洲船队来到东亚的贸易通商据点，还是后来郑成功将台湾视为反清复明的基地，台湾作为一个海陆交汇点，也都理所当然成为16、17世纪时世界舞台上的重要参与者。从经济面来看，台湾人在100年中历经了多次的政权转移，身上有混杂了多元文化的基因是再正常不过的。不过啊，与其说台湾人是海盗的后代，不如说台湾人其实具备了海盗精神的特质。那么，所谓的海盗精神指的又是什么呢？台湾的历史上曾经出现过许多海盗首领及商盗集团，例如历史上著名的严思齐、郑芝龙，据说都是体格强健、热血、勇敢且热爱自由的领袖人物。特别是白手起家的郑芝龙，靠着聪明才智与冒险犯难的精神，一手打造了当时东亚地区强大的海上王国，就连当时的明朝跟荷兰人都对他束手无策。海上霸主郑芝龙的一生可以说是一部充满传奇色彩的冒险故事。说到这里，你会觉得海盗真的是不良分子吗？其实历史上许多著名的海盗都是很厉害的点子王呢。为了谋求生存，他们运用智慧克服了许多地形问题。例如19世纪时，那一位横行海峡两岸，让当时台湾的清朝官员非常头疼的传奇航海王蔡牵。蔡牵是谁？他是一位出生在厦门的穷苦平民，平日打打零工，偶尔到中国沿海打打劫。因为规模比较小，所以当时并没有引起太多的关注。但是就在过了40岁不惑之年后，蔡牵决定中年转职，正式成为海上大盗。旗下的海盗集团人数多达2万人。西元1804年，蔡牵率领数百艘的船只，从当时号称台湾第1大港的位在台江内海的鹿耳门进入台湾。为了防止官兵的追捕，蔡牵下令大船渡港道，小船包围港边，成功登陆上岸。在台南、周载伟、大木匠与盐水港建立了他的据点。就在这时候，清朝也突然惊醒，发现这时候不出手就来不及了。因此，清朝便派着当时的水师将领李长庚，一样画葫芦，用蔡牵那一招大船堵河道、小船围港边的战术，断绝了蔡牵的海上后援。西元1806年，清朝水师提督王德禄烧毁了蔡牵的数百艘船只，进入了台江内海，准备上岸捕捉蔡牵。但是，一代大盗怎么可能就这样轻易的被抓住呢？蔡牵听说风声之后，利用台江内海深夜涨潮的机会，成功逃离。但尽管成功逃脱，但势力已经衰微的蔡牵，在清朝水师一波接着一波的围攻之下，最后引爆了船上的炮管，炸毁了船只，结束了他戏剧性的一生。无论海盗们是因为什么样的理由来到台湾，在当时的时空背景之下，要在海上求生存，不但随时要因应来自四面八方的敌人，连盟友也都是在线等组队，凭着贸易合作各取所需，才能够在无限的海洋世界中取得一席之地。海盗也可以说成是面对大海的生存之道，身为海洋之中靠海为生所必须的具备的特质。无论是勇敢、冒险、热血，或是智慧，总结而成所谓的海盗精神，其实指的正是台湾人特有的海洋精神。你觉得海盗精神还具备哪些特质呢？欢迎留言在底下跟我们分享。喜欢今天的内容，也记得帮我们按赞。想知道更多台湾历史上的海盗传奇，要记得订阅不良历史教科书，准时收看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